辛苦了。我有什么好辛苦的？这本来就是我分内的事情。倒是你，平时没什么表情，关键时刻演技还不赖嘛。可能是两面鱼吃多了，就变成两面派了吧。都说张教授难以接近，平时想要个电话号码都很难，今天可真是便宜了贾三。一串数字而已，为了重要的人，有什么不能给？再说，是我捡了便宜。要不然，怎么能要到知名美妆博主的微信？无聊。好好说嘛，我今天的表现到底怎么样？挺好的，毛领听光来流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夸你有勇有谋，长得也好。骗人的吧？怎么可能一个词涵盖那么多意思呢？有啊，什么啊？虞美人。还没问你呢，你粤语是哪里学的？小时候父母在广州工作，在那边上过2年学。怪不得。我也会几句粤语，都是小时候看港剧学的，什么多謝恭喜發財，我好中意你。我都还啊。我正好想问你，这花容月貌的花，怎么有意见啊？没有，挺准确的。那这言而无信的言是？哦，那是我临时起意的。再说，本来就是名副其实啊。那天发微信让你在植物园门口见面，你为什么不来？我当时。快去！喂，贾老板。田老板。哎，是我。你现在来一趟吧。现在？走吧。去哪儿？去找贾三背后的人。你确定是这里吗？应该没有别的可能。他们怎么还不来？怕了。我有什么好怕的？人之所以害怕，就是因为未知。这声音我熟悉，一听就是夜莺，不足以为惧。倒是你是不是害怕王老大？老婆，我们都已经知道他们是谁了，害怕什么？谁是你？你见过？你也见过。王老板，这笔生意要是做成了，你是不是得请我们大吃一顿？我们这儿是正经饭店，没有这些的。那个客人吃的是鸡。哎，打扰一下。不好意思啊，慢用。这位老板好眼力啊，倒不像是开饭店的。王老板说笑了，别的看不出来，端菜的姿势还是能看出一二的。这照理说吧，生客我是不接的。王老板，哪有人生来就是认识的？都是一回生二回熟嘛。我们家生意做得大，以后的货都从你那进。你们酒店叫天鹅酒家是吧？
对啊。上网查一下。没事。王老板这么不信任我们，这样做生意可就没意思啦。刚才华老板你也说了，我们要长期合作。长期合作，那这个头就必须要开好。现在这个点儿，你们酒店应该还没关门吧？那是自然。请便。哎，天鹅酒家吧？我呢是你们老板的好朋友，但是我有急事联系不上他。他现在在你们店里吗？在的话，麻烦你帮我叫一下他呗。佢唔喺度喎，老細出去入貨啦。你係邊位啊？我記得話俾佢知啊。哎，這樣吧，你直接把他手機號發給我，我打給他。咁啊，咁又唔得，呢個係老闆嘅私人信息，我哋唔方便講㗎。我是你們嚴老闆的好朋友，你們老闆和老闆娘結婚的時候我都去過。你們老闆娘姓花，對不對？咁，等会你先走，我断后。你还会断后？我总能在这里撑一会儿，你就边跑边通知王警官，听到没有？这我也跑不了啊。那怎么办？又来不及了。我现在就打电话给王警官，看我们在绝境边缘能支撑多久。别急，绝境在那丰盛。啊？咁好啦，你記得啊，137-106-86-958。哎，这电话怎么和你？看来你把我手机号背挺熟的嘛。严老板，这批货不便宜，要不是像天鹅酒家这么大的酒店，还真不一定吃得下。王老板说笑了，我老婆说了，只要我们这次顺利拿货，钱不是问题。要不，我们明天就拿钱提货。先不忙，你们今天远道而来也累了吧？今天早点休息，明天上午我给你们电话，告诉你提货地。这个电话怎么会？做戏做全套，这不是你教我的吗？